端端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抢走我老公就算了，现在连端端也要抢走吗？妈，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，怎么连你也做这种事来伤害我？我决定瞒着他们自己回去美国，我会安静地离开。我们一起去越南吧，我有信心能照顾好你跟肚子里的孩子，我们都不要跟任何人说，一定可以重新开始。森罗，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到10点，绅士与小姐。